车子前面传来砰的一声巨响，男子停车查看时笑出了猪叫声。啥情况？原来是只老鹰撞到了车上。面对这种情况，老鹰无助地蹬了蹬爪子，结果依旧无法把头拔出。没想到天空霸主老鹰还有这么狼狈的时候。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。因为马虎粗心，黑熊当场被汽车撞飞。贪食的棕熊犹如一颗炮弹，不仅把汽车撞到报废，自己也几乎要报废了。横穿马路的危害有多大，不用多说，但动物们却不知后果有多严重。瞧瞧这只狗子，刚从草里跑出就被汽车撞飞7米远，停下来的时候怎么用力都起不来了。它能存活下来的概率小得可怜。而在这边，一头小鹿横穿马路时，当场撞碎了公交车玻璃，凸起来的变故让他还没反应过来，疯狂地在车厢里挣扎奔跑。司机赶紧停车开门，小鹿这才得以逃出。不得不说，这实在是太危险了，类似的情况不止一次上演。看来在外驾车游玩时，必须要多多注意安全。老鹰有着敏锐的眼睛，它可是捕食猎物的高手，无论是地上跑的还是水中游的，只要被这家伙盯上，要想逃生那可真是难上加难啊。这只兔子外出觅食，不料竟被老鹰盯上，兔子逃，老鹰追。本以为兔子插翅难飞，不曾想到老鹰刚想将它捕捉，这只兔子却虚晃一招，凭借敏捷的身手瞬间腾空，直接躲过了老鹰的攻击。随后兔子竟然开始戏耍老鹰，直接朝它奔去，一个起跳直接打在了老鹰的脸上。不得不说，兔子的这波骚操作真是绝了。生活在残酷的自然界中，为了生存，它们不仅要练就一番本领，甚至还要有高超的智商。若是没有那一招半式的自救能力，那很可能就会成为任人宰割的对象。依靠剑走偏锋，绝处逢生的动物不在少数。这只羚羊正在喝水，殊不知危险即将来临。一头狮子看到猎物后，俯冲直上，本以为羚羊的小命危矣，岂料它一个闪躲，成功躲避狮子的攻击。看来食草动物有时也未必会成为食肉动物的手下败将啊。大型动物一般皮糙肉厚，很难将其捕捉，于是这头猎豹它就找到了一个小东西。别看它其貌不扬，但也足以填饱肚子了。看猎豹厮杀的过程，人们也是热血沸腾。究竟这个小家伙能够成功从中逃脱吗？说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点击屏幕上方的有用按钮支持一下，让我们接着往下看。大部分猎豹行走的时候比较警觉，不时停下来东张西望，看看有没有可以捕食的猎物。这头猎豹显然是对自己的技术足够的自信，因此当他盯上这个小家伙后，于是选择静悄悄地在原地等待了一会，直到这个小家伙露出了自己的真面目。这时人们才看清，它正是水豚。水豚是这个世界上脾气最好的一种动物，而且堪称是动物界的交际花。但这头猎豹显然可没有将它当成自己的兄弟，而是自己的食物。而这头水豚很显然也看到了猎豹，双方就来了一个尴尬的对峙。本以为这时他们就会看对眼，猎豹也能放弃捕猎它的计划，但谁知水豚还是没能逃脱绞杀。在水豚还没反应过来后，猎豹就以自己迅速的动作冲到了它的附近，看样子是想要5秒钟之内撕咬完毕。很显然，猎豹是做到了，一口就咬住了水豚的脖颈，随后将它拖到了草丛中。虽然看上去十分残忍，但水豚却还没反应过来，就已经凉了。而这也是猎豹能够拿下它的关键之处。猎豹的速度大约每小时110公里，是目前已知陆地上奔跑速度最快的动物。当它想要狩猎时，就会使用脊柱将身体伸展开，随后则会像弹簧一样产生巨大的推力，推动前爪奔向前方。这头鸵鸟也不幸落到了猎豹的眼中，看它没命的奔跑，足以见得猎豹是认真的狩猎。而鸵鸟的同伴也赶紧呼唤起了兄弟姐妹，一起展开生死逃亡。虽然他们超越了旁边的鸵鸟，但这只猎豹却没有选择停下脚步，看着它迅速地转移目标，并重新狩猎，这才让人民感受到了速度的精彩和猎豹能够捕获猎物的关键。原来凭借的还有机智的头脑，虽然每个优势都不出众，但是合在一起，则是让猎豹稳居草原上的原因。狮子是名副其实的草原之王，它体格健硕，战斗力十足，关键是人家还有非常高超的智商。在捕食猎物的时候，狮子从来不会横冲直撞，因为那会消耗很多的体力，它们一般都会选择潜伏，在猎物毫无防备的时候对它进行致命的攻击。但你知道吗？竟敢有人挑衅狮子的权威，这难道是不想活了吗？看看下面这只疣猪，胆子简直太大了，见到狮子后不仅没有及时逃命，反而还一股脑的朝狮子撞去，狮子都被撞懵了，这货又在搞什么鬼？
见游猪不依不饶的样子，狮子只能躲到了一边，也不知他是不是真的喝多了，竟然继续攻击着狮子。游猪追，狮子逃，这画面也是有些太搞笑了呀。可能是觉得猪肉太过于美味，游猪在草原上成为了很多猎食者的猎物，一旦发现它的身影，便会对它穷追不舍的追捕，若是追不到，他们便会守在游猪的洞口守株待兔。游猪可以说是每天都过着提心吊胆的日子，若是幸运的话，可能会侥幸逃过一劫吧。老虎平时给人的感觉就是威武霸气，返回老虎当了家长会是什么情形呢？这是老虎第一次见到儿子，小老虎见到大老虎一点也不好害怕，甚至还想上前亲近一下，而大老虎的表现让人忍不住大笑，他一脸慌张，还伸出爪子拍打小老虎脑袋，一脸蒙圈的表情，逗笑全场。这只小老虎从小就跟着饲养员一起长大，饲养员细心的照顾着它，或许在小老虎心里早就把饲养员当成了最亲的人，死死的抓住饲养员的手，好像在撒娇似的，真的是万物皆有情了。看这模样太可爱了，小时候的老虎软萌可爱，谁见了能不喜欢呢？这天女孩碰见小老虎可爱的模样，忍不住蹲下身子抚摸了几下，小老虎被当猫撸了，小家伙顿时就不干了，气呼呼的喵喵叫唤着，老虎不乏为你当我是胖橘啊！女孩也被他奶凶的模样给逗笑，在一旁直哭，这也太可爱了吧。这只老虎就比较惨了，在生育小老虎的时候直接疼到自闭，正在痛苦的变换着姿势，因第一次当妈妈经验不足，看着老虎十分的痛苦，如此一来也是让人焦急万分，这怕不是遇到难产了。好在最后将小老虎生了下来，就在看到自家孩子时，老虎的表情亮了，这怕不是难以相信吧。说到凶猛的狗狗，大家的第一反应应该就是藏獒了吧？它性情凶猛，脾气暴躁，极易发怒，而发怒的藏獒可是战斗力飙升呀！一旦招惹到这家伙，那场面可真是让人心惊胆战呀！不过在凶猛的动物也有非常温柔的一面，一网友家中就养了只藏獒，为了不让它们吓到旁人，宠主就把它关在自家院子里。小男孩看到藏獒后感到非常好奇，于是偷偷跑来和它玩耍。只见他轻轻抚摸了一下藏獒的脑袋，甚至还抓着藏獒的毛发让它跟自己走。众人看到这一幕后真是感到震惊，万一藏獒发威，小男孩可完全不是对手呀。但让人意外的是，这家伙并没有发怒，反而对小男孩还非常友好，甚至跟他玩了起来。网友看后纷纷调侃，这样温顺的藏獒真是第一次见呀。很多狗狗在遇到小萌娃时都会表现出不一样的一面，就连凶猛的比特犬甚至还能和小宝宝成为很好的玩伴，即使小宝宝趴在他的身上，这家伙也是一脸淡定。看到他如此友善的样子，真是让人欣慰。男子刚将棍子放入水中，水面瞬间沸腾，上万条鱼集体去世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其实水中的鱼儿是亚洲鲤鱼，由于它在美国是泛滥成灾的地步，而且它们生性短小，稍微风吹草动就会跃出水面，不仅影响到船只通行，不少人还惨遭鲤鱼打脸攻击，所以它也就受到了人们的惩罚。相信很多人也好奇这棍子是什么东西，其实这就是一根有电流通过的电棍，电压通过瞬间释放出来，将鱼儿麻痹。而这些鱼儿也不是真正的去世，而是短暂的麻痹。人们等到鱼儿漂浮在水面上时，就会采取人工捕捞的方式，将鱼儿区分捕捞，可以说这保证了鱼儿的安全。当然，也有人想出了别的办法，他们引入10几万只鸭子，试图让鲤鱼的天敌来吃掉它的鱼苗。可鸭子对他们压根就不感兴趣，不仅和平相处，甚至还联手和鲤鱼对付起当地的原生鱼类，进而压迫当地的原生鱼类。后来被逼疯的老外使出绝招回旋镖，趁着鲤鱼跃起时，直接将其抽飞，鲤鱼当场被打懵了。后来政府就效仿了我国的查干湖捕捞的方法，但没想到亚洲鲤鱼非常狡猾，根本没有上当，老外最后只能无功而返。村里的猴子太皮了，稍微不注意，这家伙就会去给游客添麻烦。面对调皮捣蛋的猴子，人们拿他根本无可奈何。这家伙仗着自己身形灵活，调皮捣蛋，不恶不作。面对这群泼猴，人们想给他点教训尝尝。趁着猴子不注意时，一只麻醉剂将其放倒，药效上来后，猴子趴在栏杆上昏昏欲睡，一动不动。最后人们像拎猪肉一样把他拎走。看到猴子这富憨憨的样子，人们忍不住笑出声来。天道有轮回，苍天饶过谁？除了麻醉猴子之外，人们还会让猴子尝尝皮肉之苦，拿着美食将猴子引诱过来，趁猴子不注意时，一耳光扇到猴子脸上，猴子当场就被抽懵了，反应过来狼狈逃窜。这样的方法屡试不爽，总有猴子在美食的诱惑下失去理智。如果这些方法都不起作用，那人们就要关门放狗了。别看猴子身形灵活，可遇到狗子也是被吓得狼狈而逃。不得不说，这招还是很管用的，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。猴子总以为自己了不起，今天就要让他看看这里谁说了算。
这只狗子死死地咬住了轮胎，这让人们相当的疑惑，究竟是啥原因让狗狗的脾气如此的暴躁呢？主人认为狗子的行为很不对劲，于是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主人就把买来的自行车的轮胎割开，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，结果发现什么都没有。后来主人才想起来，原来事出有因，自家饲养的正是比特犬，因为平时在训练比特犬的时候使用的是轮胎，才会造成比特犬的应急反应。而我们都知道狗狗的鼻子是相当灵敏的，它能够闻到许多人发现不了的事情。这不，一只狗子就死死地盯着排水沟，当人们看到它后都被吓了一大跳，这究竟里面有啥呢？路人也是相当的好奇，看它的眼神像是看穿了一切，最后也是惊动了消防员前来帮忙。在人们的帮助下，人们也顺着下水道找到了安全的道路，结果竟然看到一只小奶狗在求救，看它奄奄一息，路人瞬间泪目了。或许是它跟着爸爸妈妈走散了，好在路过的狗子发现了它，才帮助它幸免于难，可见它也是相当的幸运。人类救助动物的事情已经很常见了。曾经一名男子就将一只落水的野猪给救了上来，在被救助的过程中，这只野猪表现得非常配合，而最终他也顺利的被男子给救了上来。在随后的时间里，他在原地看了男子很长时间，就像是在感激男子救他一样。其实除了人类会给动物们一些帮助之外，一些动物也会帮助其他动物。就拿下面的这只棕熊来说吧，这天他发现了一只落水的乌鸦，此时乌鸦正在水中不断的挣扎着，看上去非常无助。下一秒，这只棕熊的举动却意外了，他竟然趴在水池边将乌鸦给捞了上来。本以为他会做出伤害乌鸦的举动，可是没想到将他救上来之后，棕熊就去忙自己的事情了。乌鸦也似乎是感受到了棕熊的善意，所以他竟然还大胆的在棕熊身边抖了抖羽毛。这一幕真的是太让人感动了。另一边，一只乌龟不小心翻倒在了地上，而这一幕恰好被另一只乌龟给发现了。没想到另一只乌龟竟然向着这只乌龟爬了过来，看样子它是想要帮忙。果然没一会儿，它就帮这只乌龟又翻了过来。看来动物之间也是有可能会互相帮助的。你不要过来啊！注意看，一条鳄鱼正飞速地朝着走路的乌龟袭来。此时的乌龟快马加鞭，赶紧向人类，但没有想到这时还是没能逃脱鳄鱼的血盆大口。到底鳄鱼会用怎样残忍的方法将其厮杀呢？一圈三连，求个关注，让我们接着往下看。鳄鱼都没有想到，自己好不容易捕捉的乌龟竟然如此的难缠。原本以为在将其捕捉后就能够尽快的将其享用并吞下，但没有想到这只乌龟立马躲进了龟壳中。而鳄鱼为了防止被偷袭，所以它立马躲到了安全的地方。人们还以为它能够尽快的解决这头乌龟，但没有想到它张着大嘴就一动不动。因为对于鳄鱼来说，自己根本没有对抗乌龟的能力，即便它使用自己坚硬的牙齿进行咬合，但乌龟却是毫发无伤。只见这时乌龟都嚣张的钻出了脑袋，试图寻找帮助，但没有想到鳄鱼还是无可奈何。或许大家以为鳄鱼没有用力气，但要知道鳄鱼的咬合力大约都在2000多磅，几乎可以咬碎一切。这是因为对于乌龟来说，它们的乌龟壳非常的坚硬，年龄越大乌龟壳就越硬。虽然鳄鱼在抓住乌龟会极力的咬碎，但是它在苦苦的与之对抗了几分钟之后，还是没能够将其吞下，能看着乌龟被溜出嘴外。好在鳄鱼又快速的将其含在了嘴巴中，而乌龟似乎知道了鳄鱼拿自己没有办法，所以他就开始了疯狂的挑衅鳄鱼。他怎么都没有想到自己竟然乌龟身上栽了跟头，看到这搞笑的行为真是让人贻笑大方。即便鳄鱼准备和乌龟死磕，但是在他接二连三咬合下，还是没能够伤到鳄鱼分毫，只能够以失败告终。即便鳄鱼还不想要放过乌龟，但是他却拿着乌龟没有办法。乌龟的目标明确，就是想要逃跑。即便他多次被鳄鱼夹在嘴巴中，但是乌龟却没有放弃挣扎。他强烈的求生欲让他一鼓作气，在寻找到合适的机会后便再次逃走。但没有想到这时候鳄鱼竟然主动的放弃了乌龟，这大概就是尽人事听天命，知道自己有几斤几两，